介绍的是那个起重机哈，起重机。那么目前连接的呢是这里有一个马达哈，马达带动呢这个地方哈，这个减速马达哈，减速齿轮哈，减速齿轮再带动这个起重机啊，把重物抬起来。那这边还有一个距离侦测器，待会会一并说明哈。好，那么现在我用最简单的马达控制哈。那我们一般最简单就是用键盘来控制，所以我程式设定上面有上，按上就是上升哈，三，好，就是这个情况。按下呢就是下降，好，按下就是下降，上升，下降，然后按空白就停止。好，这是最简单的按键控制。那么接下来我要给各位介绍一个进阶版的。这个进阶版的控制呢比较特别，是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哈，网络上第一个哈，我们都听说过 Kinect 跟那个平板电脑的手势控制，对不对？好，这边呢一样可以做手势控制，那利用的就是这个距离侦测器。好，那距离侦测器我们刚之前有介绍过，可以侦测距离，就是前方距离的有物体距离的远近哈，所以现在我们也是利用这个，利用它来侦测我的手势，啊，手势是往上还是往下的，就来控制这个起重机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把程式来执行哈。好，现在程式执行中哈，我的手放在侦测器上面，它就会，如果我往上移动，它就会往。三。OK。下三三。好，来往下。好，开始。等一下，摸脸也可以啊。